美国、欧洲、日本啊放水解决危机的时候特别痛快，但是都涨到今天这样了，债务已经高出了承受范围了，就根本没有办法加息调控了。而且 MMT 还有一个隐含的前提，就是市场对货币的信心呐，不能动摇，必须你得笃信全球离不开美元，全球离不开日元。现在知道有些人看到美债不好，日元震荡那个如丧考妣的样是要干什么了吗？ MMT 不是解决经济问题的根本办法，而是用今天的货币扩张去掩盖未来可能爆发的财政和通胀危机，就像是用纸来糊住泥菩萨就让它过河，哪是那么容易的事儿啊？现在其实就到了必须要过河的时刻了。西方发达国家之所以能玩 MMT 啊，几十年没崩，不是因为这套理论本身有多高明，而是因为他们都站在美元霸权的肩膀上。美元是全球的储备货币，全世界都需要美元，持有美债，所以美国人印的纸就有人接有人认有人用。欧元、日元本质也是一样，都是挂在美元上的猴啊，一倒都得散。联储加不了息，所以还要做出一副啊我要升值，然后压住通胀的姿态，其实就是在向全球说，咱这个纸啊，它印它还是值钱。但是现在呢，大家开始质疑这个纸了啊，开始拿黄金了，拿人民币了，为什么呢？这么久怎么突然就不信了呢？还不是因为中东玩砸了吗？如果没有中东这档子事儿，美元还不至于这么快就穿帮了。可是现在美国已经折了一艘福特号了，现在林肯号的厕所也堵了，不能靠岸补给。美方明确表示，因为中东已经没有安全的军港可以停靠，最近的补给港在4天的航程开外。8月17号，美伊停火期限正式到期，伊朗完全没有要跟美国谈判的意思，反而是跟阿曼抛开了美国，直接谈海峡通航，气得川普开始威胁阿曼了。你细品，美国保持海峡通航得威胁阿曼，这里过去几十年可都是第5舰队的天下呀，现在第5舰队在巴林的司令部都快废了。赫格塞斯都开始借坡下驴的表示啊，以后美军在中东的存在形式呢要变一变。你倒是想能存在，你现在是蜗牛变鼻涕虫了，壳都被炸了。如果说麦加协议是对美国在中东军事安全承诺破产的3国证明，那么美韩军演的草草收场就是对美国单极霸权的彻底挑战。正演习呢，大统领啊给戴明打电话说，中东你小韩不准备帮帮我吗？虽然我们不需要帮助。戴明回了句 No thanks。这是什么逆天的对话？特朗普这老头还怪实诚的啊，他可能是为了证明自己缩减这个美韩军演的规模是有原因的啊，他自己一点面子都不要。同时呢，戴明近期多次重申要在任期内拿回作战指挥权，19日又强调韩国是全球唯一作战指挥权在别人手里的国家。这不是戴明胆儿大啊，而是这只地缘金丝雀看到了美国必然难以辐射西太的这个未来。现在西太已无美国的航母，而在南海2017年以来，美国已经坏了2艘驱逐舰、1艘核潜艇、1架 F-35、数架直升飞机。最近的这个宙斯盾驱逐舰啊，本福德号3台独立的发电机组同时故障。7月的盛夏，在南海上无空调、无厕所、无供水的情况下漂了4天。这些都是信用的支撑。现在对于美元来说，是要石油支撑没有支撑，要威慑对手没有实力。全球都在猜测，该不是在咱家门口被揍了吧？现在都已经不敢承认了，干吃哑巴亏的这种地步了。就这么秃噜的一个主体给你印纸，你信不信呢？科技公司家里还有内存和机柜呢，你美国的信用里边现在究竟剩啥了呀？就剩一个 AI 了。没有 AI 的叙事，美元才真的完全失锚了。所以8月19号晚间啊，美财政部就开始买国债了。虽然只有40亿，流动性释放啊，长端利率随之下降，其实就是在释放一个信号，白宫咱有钱，不能耽误 AI 长身体。过去啊几十年，全球资产定价体系是这样的，美元是核心货币，所有的大宗商品、核心资产都要以美元计价，美国印纸就能换走全世界的实物商品和资产。那中国辛辛苦苦生产出来的东西换回一堆美元，再拿去买美债，等于又把钱借给美国。这个体系里，中国的核心资产本质上就是以美元计价的风险资产，美元一紧，外资就撤，资产价格就跌，美元一松，外资就来，资产价格就涨，我们自己说的不算。现在实际上我们正在挣脱这个体系，如果能用人民币计价会发生什么呢？一家优秀的中国的制造业公司每年赚100亿人民币的利润，如果市场用美元给它估值啊，
这个一升值，然后我们一贬值，换算成美元的利润就少了很多，那估值啊就要往下压，哪怕公司经营没有一点问题啊，也会因为汇率波动而被砸盘。但如果这家公司的股票啊、债券主要由人民币资金来定价，国际投资者想买得先换人民币，那定价权就在我们自己手里，公司值多少钱由它的盈利能力和人民币的流动性来决定，而不是由美联储加息减息来决定。那怎么能用人民币来计价呢？得有更多的经济体持有使用人民币，而持有使用人民币的第一个迹象就是人民币汇率升值，这是一个无可逆转的迹象。这个可不是被谁干预出来的结果，这是被全球资金买出来的。但是以人民币计价的过程，它不会是一帆风顺的。那短期来看，这一次的流动性冲击也会给国内的流动性带来一定的扰动，那市场会有阵痛。可是拉长周期来看，这恰恰是中国资产摆脱美元附庸地位的必经之路。当美日欧的货币因为无节制的印钞而失去了信用，他们的安全资产变成了风险资产的时候，人民币和中国资产的价值它才有机会窗口。所以这时的债为什么会集体崩盘？因为全球资本正在进行一次史无前例的观念更新。过去 G7 的国债就等于安全资产，新兴市场的资产就等于风险资产，而现在这个等式正在被改写。一个财政纪律失控、债务滚雪球、全靠印钞续命的国家，哪怕它叫美国，它的债券也不再是真正的无风险资产。而另一个财政稳健、工业体系完备、货币信用扎实的国家，哪怕它被归类为新兴市场，它的资产也正在具备全球安全资产的属性。而这不是一蹴而就的事情，也不会是一条直线没有反复，中间是必然有反复震荡，甚至就是因为这个前途是光明的，所以道路才会如此曲折。毕竟我们现在要是愿意下场接住美债，诸位看到的肯定是风和日丽的光景。大方向现在已经非常的清晰， MMT 的狂欢盛宴正在以美债整个的崩盘的方式解散，美元单极的霸权体系正在以控制力衰退的方式松动，而中国的资产估值重构正在以静水流深的方式徐徐展开。同志们，且耐心的等一等吧。更长的看完了，关注一下吧。